最近定定拢会落雨，毋过甲雨相关的词敢拢熟悉。落雨、落雨、闪雨、闪雨、雨毛仔、雨伞仔、雨手、伞伞仔雨、毛毛仔雨、毛毛仔雨、车窗倒、车窗倒、西北雨、西北雨、黑雨、蓝雨、冷雨芳、冷雨芳、破雨、破雨、雨伞、雨伞、雨鞋、雨鞋、遐讲、雨满、雨衣、雨衫、杂雨坪、杂雨边、雨坪、雨边、雨撇仔、雨恤仔、雨面仔。倒一个词是你今仔日学会晓的，也是本来就会晓，下骹留话互恁来知。